现在只要你在大街上走上一圈，你就会发现如今路面上的汽车可比从前多太多了。很多人都图方便，都买了车，考了驾照，但不是有了驾照就证明你是老司机了。比如高速，必须等司机驾照生效满一年之后才能在高速上行驶，尤其对于那些第一次上高速的新手司机更是要多加注意。那么新手开到什么程度可以独自上高速呢？做到下面这五条，轻松无压力，独自上高速都可以。一、熟练控制车速。这在高速路上开车可跟在其他地段开车不一样，高速路段对汽车的行驶速度是有明确要求的，每小时的速度一般控制在100左右，而这种车速对于刚上路的司机来说可不好控制，因为新手司机刚开车一般都不会开太快，所以要是想开车上高速路段，首先一定要先控制好车速。二、能与前车保持合适的距离。在高速路上刹车与别的地方刹车也有区别，高速路上刹车会更慢一些，制动距离也相对更远一些，所以要是你的车与前车挨得太近，这一刹车就很容易出现事故了。三、超车时机把握到位。虽说这超车简单，但是在行驶时我们还是要多加小心，毕竟在高速路上每辆车行驶的速度都那么快，要是一不小心没把握好超车时机，不就酿成大祸了。四、及时下高速。高速路段上的出口可不像商场的出口那么多，一般你错过了一个就要行驶很远一段距离才能到达下一个出口，所以在行驶途中要留意出口的位置，及时下高速。五、调整心态。新手司机刚开车心里多少会有些紧张，要是去高速路段上行驶想必就更加紧张了，但紧张是千万要不得的，这一紧张起来手忙脚乱的就容易出现问题，所以在上高速路段前一定要调整好自己的心态。上了高速路段虽然看起来有点让人害怕，但其实只要注意到细节都做好了，操作起来也挺简单。